大家好，我是小吕，今天又来吃烤鱼啊！来了个烤鱼。你们两个吃不吃啊？咱这两个甜品。鱼的鱼，这个是梨，好吃吧？好美酱，好美。下次我还多好啊！下次还想来？行，咱还得下次来这就把再领你来哈。黄色的果冻。这个香葱小饼干还挺好吃的呢。小酥肉来了。为什么人咋的那么说呢？不说哈。这好吃。这个锅子往里边一泼多好吃。吃鱼了。这鱼是麻辣的。哦。上边有很多花椒。有点花椒，有点，又麻又辣，家人一吃还是蛮辣的。嗯。这种很清淡，没有味。麻辣甜味。妈，有点好，还不尝一下。啤酒。然后啊。那个尝尝。这个鱼锅它从中间一劈两半，这边一半，这边一半，你真的有点看不好。好吧。有口。一侧上还留一些油，一侧上的油没有小腿更好，也不差异。这吃那么大。今天锅锅今天锅锅好。咱这辣汤。不好味的。还有呢，小熊，多的小熊，减肥的。我是喝啥的？
赶紧吃。好了，你不买那吃啊？这也可以放了。啊，这还也是还在糊弄的啦？这冰辣辣。啊？这冰辣辣，还在糊弄的？那等会你看看。好像下去了。爱吃辣。鱼要阴的慢的。爱吃什么呀？啊？爱吃辣？辣的。下去了你还慢了。这个蛮不辣，把你们吃的太甜了，这个也怎么学的？你知道就越是强了了，就没用吧？怎么啊？那个编队，我编队对防队了，一次就花了。你自己学的啊？啊，你没听说过哈？我听说过了，我没吃过。来了。我看着啊。有含两瓶，说哈。有酱干嘛？有酱吗？不一样啊，这是干嘛？看看封面。咱们现在有。没酱啊？你上边，你上边。没写。没写就不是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